张九龄凭沙雕当上九队队长的吧？你吃过这种水果吗？我们管叫姑娘，特别好吃。救命，我这是粉了个什么玩意儿？走路去上班，环保又健身。今天北京这个天气啊，这个雾霾。这茉莉花茶一看就知道好喝。哥，我们喝口水去，好不好？马上啊。那吸着啥呢？吸着啥呢？从北京带的那个茉莉花茶，茉莉花茶，真是模仿到了精髓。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我见过此人，本人就长这样。仔细一想，好像没什么毛病。来个合唱，你们只需要唱的。OK。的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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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九零挨大难打的也是有原因的。兄弟们，我今天就要回北京了，你们哥几个替我多睡会儿。多睡会儿。最近在台上总跟王九龙打打闹闹的，我感觉特别对不起他，特别给他写了一个气球。王九龙，祝你开心，开心呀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特效看起来更适合九郎。哥，赌也没你，我不看。我就聪明。什么是快乐星球？什么是快乐星球？如果你想知道什么是快乐星球的话，我现在就带你研究。当零零仔意识到自己腮帮子很可爱，接下来有请龙的传人。